有的车子就是没修好，但修理厂呢会告诉你说修好了，你觉得不太对劲，他们就跟你讲心理作用，哎呀，就是这个声音呐，你别太过敏啦。真实案例哈，这台车是老旧的吉利，发动后呢，怠速有带节奏的噪音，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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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拿听诊器对着这个发响点就听了一下。觉得发电机呢有声音，而且非常大，我就叫小师傅把发电机给拆下来了。这次发现这个后轴特别响，大里也有磨损。小师傅就跟车主说，车子老了，多少有点噪音，换好了发电机就算了。把发电机这2个轴承换了呢，声音就小了很多。小师傅跟他说，你开2天就习惯了，走吧。结果我从办公室走出来，一听这个声音确实小了，但是声音依然存在。你可以说没有大问题了，但绝对不能说修好了完全没有问题了。我再拿听诊器仔细听一下。可能这个声音又来源于水泵。我让师傅把这个水泵总成也给他换了，结果一装回去，什么声音都没有了，声音非常的好听。这个车主继续，黄师傅，这下修好了，一点声音都没有了。人家来修车花了钱，他就想让车子有这个正常状态。有时候故障排查，发现个问题，解决问题，解决了问题之后，确实好了很多。这个时候不排除还有其他的响声还有问题的。所以提醒一下我们修车的人，不要怕麻烦，努力的强行的去解释，让车主接受问题，真不如花点心思仔细把它排查，找到问题的节点。所以下次修车觉得还是有问题的，你要坚持自己的想法，不要轻易的被修车师傅说服了。好了，用车修车问题，接着关注黄师傅。